迎来到营养聊天室，我是婉萍营养师。很多人在节食减肥的时候，这个不能吃，那个也不能吃，忍到最后啊，反而会暴食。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呢？想要聪明减肥，不是不能吃，重点就是要吃对蛋白质，让你不挨饿也可以聪明瘦。千万不要以为哦，只有是健身的人才要多吃蛋白质，不，吃对优质好的蛋白质，能够让你大神变女神，肥仔变欧巴哦。好，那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蛋白质啊。蛋白质英文好，我们叫做 protein， 它是根据希腊的字源 protus 来的啊。那主要就是优先第一啊，所以表示它多么多么的重要啊。那蛋白质对人体到底有哪些的好处还有重要性呢？第一，就是对于人体的细胞、组织、器官是主要构成的物质哦，很重要吧。好，第二个就是帮助我们生长发育。第三呢，对于我们的组织的修复很重要，所以我们都会说啊，那个手术之后要喝鲈鱼汤，因为蛋白质帮助修复啊。那第四呢，就是肌肉合成的主要的来源之一啊。也因为如此啊，如果缺乏蛋白质，就会产生一些症状，像是肌少症啊，或是骨折的现象比较多啊。那头发稀疏容易断，指甲变脆弱，皮肤容易发炎，还有水肿，伤口修复变慢，容易感染，容易生病，容易肚子饿，好，情绪变化起伏很大。哎，有没有感觉都是你？好，那还有我们体内最重要的是荷尔蒙哈。荷尔蒙像什么男性、女性荷尔蒙、肾上腺素，这些其实都是跟蛋白质有关，包含我们所谓的消化酵素，全部都是跟蛋白质的合成好非常的重要哦。那蛋白质为什么可以帮助减肥哦？第一个就是增加饱足感。好，高蛋白的饮食啊，可以防止这个减肥后的体重反弹上来。好，那在这个肠泌素类型的荷尔蒙当中啊，像我们说的类升糖素生态 GLP-1 啊，还有胆囊收缩素好 CCK， 还有这个肾肽酪氨酸PYY， 那都可以降低食欲哈，达到减肥的效果。高蛋白的饮食哈，会增加肠泌素类的荷尔蒙，使饱足感增强就会减少食物的摄取哦。第二呢，就是促进热量的消耗啊。我们吃东西的时候会摄取热量哈，但是呢，身体同时也会为了消耗这些食物，也会产生消耗热量。这个是所谓的啊 DIT 啊，饮食诱导生热作用。那这个所有的这个三大类营养素啊，蛋白质比起其他的营养素啊，需要燃烧更多的能量来消耗它，并且储存它，所以当我们摄取足够的蛋白质呢，有助于在我们重训后让我们的肌肉生成，更可以加速我们的新陈代谢，促进我们的热量的代谢哦。并且足够的蛋白质有助于在这个重训后让肌肉的生成，更能加速新陈代谢，促进卡路里的消耗哦。第三就是增加肌肉量哦，足够的蛋白质能够减缓肌肉流失的速度，再搭配重训哈，还有均衡的营养素哈，均衡的饮食可以帮助我们修复肌纤维，让肌肉快速生成，增加肌肉量。第四呢，就是可以抑制想吃宵夜的欲望哦。蛋白质除了增加饱足感以外呢，根据研究哦，增加25%的蛋白质摄取量，可以减少60%在深夜里头哈，对食物的渴望。另外，肥胖与代谢症候群的杂志在2020年还有整理出一篇论文，在这个研究里头呢，总共就是有1063位的参与者，分成两组，一组就是高蛋白组，一种就是正常的蛋白质摄取。结果发现高蛋白质的那一组呢，它整体在体重啊、脂肪啊、三酸甘油脂好都有明显的下降。好，那其他的论文也有就是呼应，就是说，像这样子执行下来，包含腰围、血压也都会有改善。蛋白质就会瘦的秘诀一，吃足够的蛋白质啊，蛋白质一天到底要摄取多少才足够啊？蛋白质啊跟年龄无关哦，它其实跟体重有关，意思就是你50公斤的人跟你60公斤的人，你需要的蛋白质就不同。好，那如果说你50岁跟70岁，好，需要的蛋白质哈都一样，因为它跟体重有关啊。一般呢，健康成年人的算法是每公斤体重0.8到1.2公克哦，那基本上1.2公克这个才叫做高蛋白哦，那0.8呢就是比较偏向正常蛋白或是低蛋白，所以肾脏病的朋友我们就会用0.8来计算哦。那算出来的蛋白质克哦，不是指植物的重量的克哦，好，什么意思呢？一颗鸡蛋大概就是60公克，可是我里头60公克都是蛋白质，没有，它里头哈有7公克的蛋白质，所以那接下来为了让大家方便了解，说你到底要吃到
几份的蛋白质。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呢，就是我自己平常在这个临床上都怎么样教我的病患啊，就是说你要算出你自己的蛋白质分量啊。好，那我举例啊，就是说你的体重好除以十再加二，好，例如假设60公斤的人除以十是不是六，对不对？六加二就等于八份啊，那这个就是你要的蛋白质。小编你的体重多少？小编55公斤。好棒，拿体重机过来。好，那好，那55公斤的人哈，除以十是不是就5.5，对不对？那我加二就是7.5啊。那7.5到底要算7份还是8份呢？还是7.5份呢？哎呀，我告诉你啦，你爱吃肉你就算8份啦。好，那如果你觉得哈，就是7份好计算都 OK 啊。那简单告诉大家怎么算出自己的蛋白质的份数哦。那这边有一个表格，大家可以好暂停，赶快截取照片存在你的手机里头哦。蛋白质一份呢等于7公克的蛋白质啊，那实体的这个重量哈，简单的来讲，我们可以说1盎司的肉，或者是说3根手指头。可是因为每个人的手指头大大小小都不一样，那我今天就是要比较精准的跟大家分享。来，我们用名片哈，因为名片大小不会误差太多嘛，所以你看名片哈，3根手指头这样子就是一份的肉啊。那厚度呢？哎，差不多哦，健保卡也可以哦，厚度大概就是一般的手指头的厚度哦。好，那这个就叫做一份。我们接下来看哦，像我桌上哦，这个肉丝哈，或是绞肉类哈，就是2汤匙叫做一份。如果像这个鸡肉好了哈，就是一份的时候是不包含骨头，那你看是不是大概这样子就叫做一份的？那现在大家都很流行，就是会去便利商店买。那我要教大家怎么看这个包装，比如说它的每一份哈，蛋白质呢有18.8公克，好，就是这一份有18.8公克。那请问一下，这样有几份的蛋白质？2.5左右。还不错，还蛮聪明的。好，就是18.8呢，就是除以7等于2.68啊。那这样子我就会大概抓就是2.6份的蛋白质哈，一样都是叫做一份蛋白质啊，可是热量差很多。比如说，好，鸡胸肉比较瘦哈，猪脚肉它的脂肪含量就会比较高。因此在蛋白质选择一份的时候，我们还是会建议大家选择所谓的这个鸡或是鱼啊，它都会比较瘦，红肉、牛肉、猪肉都会比较肥哦。那毛豆呢？好，2汤匙就叫一份哈，茶叶蛋一颗叫一份哈，皮蛋一颗也是一份。豆腐呢，好，就是半盒是一份，豆浆呢半盒是一份啊。这个比较小杯的牛奶呢，就是240cc 叫做一份的蛋白质。那这边呢都是所谓的一份哈。那如果你要吃8份，就是平均在这种不同的食物里头选8份哦。吃对蛋白质就会瘦，秘诀二，每天定时分配于3餐平均摄取蛋白质哦。蛋白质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生理特性哦，就是它叫全有全无哈，多的存到的都是脂肪。那如果一天呢我是需要8份的蛋白质，那我晚上就来一个8盎司的牛排，不就是有8份的蛋白质吗？不行，减肥不能这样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吃的牛排里头有蛋白质，但是它更多的是脂肪，我们的蛋白质无法一次用到这么多，那多的呢经过我们的肾脏给代谢掉，好，那剩下的那些脂肪就会通通囤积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说蛋白质有减肥的一些效果，比如说会让你比较有饱足感啊，那你如果通通都集中在一个餐点就没有用了。一日摄取8份的蛋白质要如何3餐均衡分配吃呢？早餐呢就是一个地瓜，2份主食就是大概半碗饭啊，然后一颗茶叶蛋就是一份的蛋白质，这个豆浆呢就是2份，这样加起来总共3份的蛋白质。那午餐的部分我们可以选择自助餐，像这个常见的棒棒腿是1.5份的蛋白质，那我们这个卤豆腐是1份的蛋白质，这样加起来是2.5份。那记得呢，就是主食类就是一个拳头，蔬菜就是2个拳头的，这样子能够让你吃得饱吃得好，而且又会瘦。晚餐我觉得我可以饱到明天早上，真的好好吃，晚上可以不用吃的，超多的耶。不行，晚上还要继续吃。晚餐面店怎么吃呢？就是阳春面半碗，好，加上这个干丝就是1.5份，好，干莲肉就是1.5份，还有蔬菜一盘，这样子加起来就有3份的蛋白质。减肥不用挨饿，只要掌握蛋白质的分量，吃对足够的蛋白质就可以轻松的瘦。祝各位早日变成女神还有欧巴哦。婉平营养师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有没有很实用？记得帮我按赞，还有追踪，还有订阅，还有分享哦。拜拜，我们下次见咯。很多人啊，劫肥减食，这个不能吃，那个不能吃，人到劫肥减食减肥。
我刚才想到什么？豆鱼蛋肉类这一类，所以我现在说的鱼比中指啦。